出来吃喝玩乐啦！今天来的景点呢是苗栗后龙的慈云宫。那苗栗后龙呢，其实是月桂姐跟明叔从小生长的乡镇啦，这代表了其实 Anne 也是算是苗栗人啦。那后龙这边呢，就是慈云宫广场前面的东西最多可以吃啦。好啦，那跟着我来去广场前找东西吃啦！而且现在我已经看到有人龙在排队了，我就要去看到底在排什么东西，赶快拍给大家看 ，Let's go！ 就我现在目测看到呢，大家是在排霸丸，这一家霸丸叫做庙口肉圆，好多人哦，那可能要等一下咯，就来排给大家看到底是长什么样子，因为我也不知道。好啦，刚才跟大家讲的庙口霸丸呢，10点半开卖，现在11点它已经卖完了，所以我说要去排队呢，就已经没有了。那老板说呢，他们就是每日限量就是300个，售完就没了，所以要趁早哦。假日可是要早点来才吃得到。那平日的话，因为比较少游客来这边，所以就是还可以啦。那记得我讲的哦，10点半开卖，11点就卖完了，要早点来哦。我今天吃不到，哇！好失望哦，唉，好吧，去吃别的东西吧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来到慈云宫附近呢，就是其实 AI 榜哥偶尔也会吃一下这家叫做阿婆饮食店，阿婆饮食店。那它冬天就基本上每次都一定有卖的是咸食，就是主食类的。那夏天呢就会卖冰品哦，但是现在不是夏天，所以冰品没有卖。啊，重点，每次我们来必点的就是这个啦，看一下。干面这一碗呢是40块，干面它已经上桌有一阵子，所以已经有点黏黏了。等一下再拌一下给大家看一下。我觉得主角不是这个，主角是这个，主角这个是糯米汤圆，是他们自己手工做的汤圆。你看到知道，因为跟一般外面看到的圆的汤圆是不一样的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吃了。它这个是现煮的，所以有点烫。看一下内馅，把香菜弄掉了，不好看。喂，哇，香菜真的很大朵。不管，那就是糯米汤圆，然后包了肉在里面，是不是很特别呢？很烫哦，可是我觉得它味道蛮够的，不错。这是我喜欢的口感。推荐给大家啦！好啦，来到慈云宫广场前呢，就是 Olenbay 的 Olen 呢，其实也算是在地人或是观光客来这里一定都会吃的餐点啦。我们也算是啦，偶尔都是想要吃的会来这里吃一下，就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平常点什么啦。其实他们有套餐的跟单点的，你可以自己选择。那我们这样最常点的就是米雪糕、藕莲、萝卜糕，还有花枝丸。其实它种类真的很多，就一时之间讲就说不完啦。那就是内用的话，可以加汤，汤可以续碗。那外带的话，基本上就是帮你把汤已经装好了，分量其实还蛮大份的啦。那价格就是自己去参考一下它旁边的价目标。另外我只知道说。他们满餐点满60块可以免费，不是免费哦，是便宜加价购买饮料，就是提供给大家参考了。Olenbay 来这里算是后楼，算是必吃的餐点。重点呢，
人多的时候呢，还有假日的时候，它的餐点都不太会帮你切，所以我觉得平日来比较可以享受到小确幸，会帮你切好好的，要不然看看一下吧，就是还蛮大块的。这样怎么吃呢？这样怎么吃呢？这样子很麻烦呢、欸。这是假日人多的时候的小缺点，跟大家分享一下啦。来到慈云宫广场呢，其实 M 一定会买的就是这一家啦。那一家很好吃。荤桂姨的五号餐叫做阿昼荤桂藕姨冰，它的荤桂真的是有蛮多种口味的，然后内馅其实给的蛮多的。这一碗就是50块，它冰量可以做调整，你可以多一点冰或少一点冰。那现在真的太热，热翻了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们点的是比较多冰的，那里面还有花豆啊、红豆等等的。它里面还有沙冰，对，有挖到，有挖到哦。有，我先吃吧。我自己吃。然后就是有荤桂跟藕泥，其实是我还蛮喜欢吃的，小孩子也很喜欢。那这个颜色粉红色的就是火龙果。火的是红色的，全吃啦！哇，好吃哦！另外，在慈云宫广场呢，嘿嘿，臭豆腐，应该叫臭豆腐，反正就是传统老店臭豆腐，这一份55块的臭豆腐是蛮推荐的。那它的辣呢不够辣，你可以再跟店家再讲，它一共有6块，然后其实每块豆腐里面都撒上了那个叫做蒜头泥的，已经都撒好了。就不客气啊，它这炸的就是很酥脆，然后软嫩，味道其实蛮够的、啊。你看它豆腐，软嫩啊。唐妈妈的唐阿咪哥跟北菜肉，每次 Anne 来到这个慈云宫的广场呢，也会是偶尔想吃的时候也会吃的餐点啦。好不好吃？这个都是各35，这35，这也35。我家吃过的，他回家吃过。不客气就直接吃了，可以吗？因为还蛮香的，然后绵绵，然后酱汁也偏甜，对，是啊，就是还不错。然后北菜肉就是偶尔就是吃一下口感，但是其实我要必须讲一句实在话，它的北菜肉是卤的没有这么的有味道啦。慈云宫附近，千万千万千万不可以错过我身后的这家后龙馅饼。为什么我要讲不能错过呢？这家馅饼可不得了了，它就是皮薄内馅很多的猪肉馅饼，一个只要30块，买十送一，下午2点呢才开始贩售的。而且必须花点时间等候。为什么我要这样讲呢？因为它的馅饼呢是先油炸过之后呢再去烤过。你看多么繁琐的一个工呢，做出了这个 CP 值爆表的馅饼，这是一定要吃。而且它的味道是胡椒味偏重，然后外酥，然后外皮酥脆，内馅饱满，真心推荐一定要买，一个才30块哎，必买，一定要记得 Anne 讲的哦，后龙馅饼。超级推荐这一家呢，介绍的是我身后的玉龙水饺店，顾名思义就是吃水饺。他们家的水饺呢，我艾米是蛮推荐的，但是现在我吃不下。建议大家进去里面呢，就是点他们的水饺跟他们的卤味啊、小菜等等的，都还不错。11点准时开卖，现在人就已经超级多啦。这里是来后龙啊名店之一必吃的小吃哦，推荐给大家。好啦，最后一家呢，和榜哥把它推荐给大家，就是我身后的邱家的杏仁露啦。这家是算是在后龙这边算是老字号的杏仁露店，但是记得我讲的，它在5月中下旬之后，真正夏天的时候才会有贩售，因为它是夏日限定版。现在看着我穿着长袖，就会知道它没有卖。这也是我有点觉得又是残念中没吃到的一个东西。
这个一定要记得哦，就是一定要在五月中下旬之后来这里必吃的一个甜品冰品咯。其实一开始呢，不好意思啊，没有介绍到就是停车场停哪里。按建议呢，就停到慈云宫身后后方的高铁路高架化下的广场。它里面的停车是不用钱的，就是它有规划好停车格，就停进去就可以了。千万不要随意的停在红线上啦，记得我讲的话啦。好啦，喜欢影片请在右下角按个订阅啦，按赞分享都是给我们很大的支持。我们会继续带着大家继续吃喝玩乐，下回见，拜拜。